哪几个问题啊？后面那个氛围灯不亮，嗯，那其他的都亮。就这一个门都不亮。就这一个氛围灯，其他灯都亮。这底下你等一下一转弯的时候，能感觉它就感觉就是那个螺丝。你掉东西进去了吧？这个里边这个没装保护罩，是不是掉东西进去了？可能是里面掉东西进去。这口子这个风道里面，去试一下子。还有什么问题啊？这个大屏不亮，昨天晚上不亮，现在它又亮了。到时候看一下子，看看是多压故障码。先去试下异响。你就脚放在里听着啊。听到了吧？你脚就放在底下，明显能感觉到震动。我再开再放，你试一下啊，能感觉到吧？你脚下出风口里面掉东西进去。不要试了吧？在出风口里面掉东西了。踩的准得很，就是掉东西了。所以这个所有的，你看奥迪 A6 酷一定要装个这个，也应该是算一个设计权限。那个里面掉东西就很麻烦，要拆很多东西，座椅什么全部要拆掉。对，那个管道在整个地板下面。你看这里面腐蚀的，所以没拆之前我就讲了，肯定是贴膜进水导致的。这我们遇到的案例太多了，贴玻璃膜的时候，把水刮下来就进入这个里边了。你看在这个位置都好，它有个弧度挡住了，他妈正好在这个位置挡不住水，进去就烧掉了。